重庆市副市长王立军闯入成都，美国领馆之后，有传闻说重庆市党委书记薄熙来指派重庆市市长黄奇帆率领70辆警车，包括装甲车，越界包围领馆。这被认为是一次极其严重的谋反行动。而在此之后，薄熙来公开在云南参观一个由他父亲薄一波创建的第14集团军。另外，海外媒体日前报道重庆空军有异常举动。 那么，如果有军队支持，薄熙来是否会谋反，又有多大的胜算？请看一下报道。薄熙来的死党王立军出逃梅林馆，一行携带武器的警察和武警从300公里外的重庆赶到四川成都，被认为这是一个重大的谋反行动。而薄熙来之后又若无其事地参观云南部队的军事陈列室，则显得极不寻常。对此，英国《金融时报》认为。 合理的程序是薄熙来应该被招到北京，解释成都发生的事件，但是他却访问他父亲薄一波带过的云南第14集团军。我们还没有看到中央政府发出的已经控制住了局面的强烈信号，这非常反常，也有些让人不安。中共治国方略之一就是对军队与地方分而治之，防止地方诸侯监管军队造反，但薄熙来却率先打破惯例。 在去年11月，胡锦涛去夏威夷参加APEC峰会时，邀请成都军区国家国防动员委员会在重庆举行所谓第6实兵演习，大搞军事演习，同时还邀请了国防部长梁光烈、成都军区司令员李世民等军头。中国历史学专家李元华认为，中共高层争权的核心是争军权，而且中共最高官一直是把持军权。 从地方爬到中央也是想攫取军权。实际上，中共他一直是害怕军队出问题的，所以他呢每一届上来的话，他都是拉拢军界上的人，然后给军队比较好的一些福利。他就觉得反正让军队都支持他，他才心里安全。因为他们本来就是靠军事夺权那个。李元华认为，薄熙来表明有军队支持，是在向高层讨价还价，威胁对方，不要轻易动武。 而中共高层想扳倒薄熙来，就是因为他犯了地方诸侯的大忌。地方这个势力不管多大的话，他也不可以做这种军事演习。那么中共的军事演习实际上都是显示最高统治者对这个军队控制权的一种能力的一个象征。如果一个地方诸侯，去做这种举动的话，那就是被他们认为就是一种僭越行为，那么肯定他会恼火的，他会肯定会要找时机去秋后算账的。 不过，王立军事件已经将中共内部矛盾和斗争推向国际。最近，有两名美国官员透露，王立军向美国方面提供了中共高层腐败的材料，其中涉及政治局常委周永康，还有薄熙来这些强硬派如何想整垮中共国家副主席习近平，不让他顺利接班。时政评论家张天亮认为，王立军案才刚刚开始。王立军还有一个非常。 重要的，他都解决了这个相已经在美国的手里，薄熙来的问题并绝对不是贪腐的问题，而是一个造反。他所掌握的这个证据和真正的动向，就是说，国安也好啊，或者是这个胡锦涛啊，或者是经济委啊，讲的是薄熙来这个谋反的问题，而不是一个经济问题。张天亮指出，薄熙来对当地的武警有绝对的控制权，可以调动很多武警，而胡锦涛要调动一个连。 都需要和两个军委副主席商量，所以目前中共中央对薄熙来也感到棘手。不过，尽管如此，海外舆论几乎一边倒地预见了薄熙来即将玩完。新唐人记者刘慧、宋峰、王明宇采访报道。